我觉得高中跟大学最大的差别就是身体对抗，然后还有每个人的速度又是跟爆发力又是更上一层楼。我来这个球队，然后教练赋予我很多任务，也给我了很多上场的时间，让我在场上就是有更多的事情要去做。因为我还是一个学弟，然后学长都会很 push 我做每一件事情。我知道就是大学的强度就会越来越高，所以我自主的时间就会特别多，把自己的身体加强，然后去跟上这些学长跟对手，然后去跟他们做一些对抗这样。首先拿新人王，我觉得非常开心，因为毕竟我也为了这个奖项努力了很久。虽然我们没有进到四强，但是我很谢谢我们教练团，然后在我大一这个赛季一直在陪我，然后让我有很多上场机会，不管是面对就是各种不一样的挑战，他们都让我就是承担下来。希望今年我获得这个奖之后，我的表现能更成熟，然后在我的未来三年更努力去面对到下一个层级的赛事。对。